共享经济应该是今年最火的一个话题了，无论是出行还是生活用品都讲究一个共享，就好比有一个共享女友的软件，那叫一个精彩。不对，跑题了。就好比现在大街小巷的小黄车、小蓝车、小红车等等共享单车，都大大方便了人们的生活。但这些共享经济在带给我们方便的同时，也带给了我们很多问题。比如前段时间发生的小孩骑共享单车被撞的事情，还比如共享单车大街小巷随便乱放，严重影响了道路的安全的问题。鉴于这些共享单车带给我们的问题，政府为了方便我们生活的同时，更加强了对这些企业的管理。因此在近期出了一个共享单车的新规，这就意味着以后不能再任性骑行了。一起来看看吧。8月3日，交通运输部出台了关于鼓励和规范互联网租赁自行车发展的指导意见，指出要科学确定共享单车发展定位，实施鼓励发展政策，要引导企业合理有序投放车辆，不鼓励发展互联网租赁电动自行车，用户注册使用实行实名制，禁止向未满12岁的儿童提供服务，和鼓励采用免押金方式提供租赁服务等。从以上条款可以看出，国家是鼓励发展这样的共享经济的，但在发展的同时，规定企业必须要合理的安排汽车的安放。针对这一条款，摩拜单车首个推出了智能停车点来规范乱停乱放的问题，并宣称如果消费者停在这些停放车点，便能够获得免费骑行券。相信这样的规定会慢慢引导消费者做好停放。另外，针对孩童骑行危险的问题，有关部门也强调性让企业实行实名制，让以上类似的事故不再发生。当然，新规里除了规定以外，也给我们带来了福利的项目，比如出台的这个指导意见就鼓励采用免押金等方式来提供租赁服务，也就是说以后我们骑车再也不需要换一个平台交一次钱了。总之，我还是认为这次针对共享单车的行业规范还是很有必要的。车友们说呢？